思，我们回到2021台北艺术产经论坛，我们最后一个场次的主题是从 NFT 到 Metaverse 元宇宙，我们将期待在虚拟世界干嘛？那我们就欢迎六位的语坛人，其中第一位的主持人来自国立台南艺术大学动画艺术与影像美学研究所助理教授罗和林博士。一科智库执行长石龙胜执行长，台湾数位艺术中心科技艺术典藏计划主持人陈宇仙女士，台湾科技艺术教育协会理事长曾玉珍女士，以及台湾科技艺术学会理事长黄文浩先生。最后一位是我们的艺术家郑先玉先生，那我们把时间交给罗博士，谢谢。好，现场的各位大家好，我是罗和林，那感谢各位来听我们这一场最后一场哦。那我们这一次台北艺博的这个论坛是在讲档案跟 IP， 那大家都知道说，就是从去年年底开始有这个 NFT 的热潮，所以档案跟 IP 其实跟 NFT 是息息相关的哦。那今天呢，我们的主题是从 NFT 到 Metaverse 哦，元宇宙。那主要的主讲人我就不再介绍了，那我是主持人。那今天呢，大概议程会是这样子哦，就是我会大概先简单的摘要，因为我怕台下的听众不一定知道 NFT 是什么，所以我会花短短的时间讲一下 NFT 的概念。那接着由我们三位就是很资深的讲者哦。谈论就是包含说 NFT 跟艺术产业之间的关系哦，那 NFT 跟艺术创作，那最后一个是 NFT 到博物馆哦。那三位讲者讲完之后呢，我们会有一个比较长时间的一个讨论哦，变成一个多方论坛的一个形式这样子。好，那我先讲一下 NFT 的一个基本概念哦。那基本上呢，它取决于一个就是区块链的一个技术哦。那其实区块链我们都知道说它有两个很特别的一个东西，一个是分散式账本，就是说区块链你记录的账本呢，不是只有你一个人拥有，而是全部人都有。也因此为什么它会很安全，就是因为假设你要修改人家的账本，你要一次改1000份，你要一次改10000份，你要一次改10000000份，也因此在骇客的记录上是非常的困难的、哦、所以它有一定的加密特性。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说它有一个智能合约的一个部分哦，就是说只要绑定智能合约，那合约它就会自己行动哦。也因此为什么现在 NFT 很热门，就是因为智能合约的关系，在 NFT 的创作者们卖掉的作品，是它可以一辈子都享受分成的一个特性，就是因为有智能合约的这个部分。好，那也因为这样子概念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听到很多所谓的加密货币这几年就是水涨船高吼，包含现在的一个比特币，比台币是190万台币吼，这其实在10年前其实你是无法想象这样子的一个价钱，因为可能当时一个比特币可能10000块台币就已经很了不起吼，那现在是已经涨了快要200倍哦。那但是呢，加密货币呢有几个特性呢，就是说它其实呢，它有这种记账跟维护的一个性质，还有它有公钥跟私钥的特性。简单来说呢，就算你今天你有加密货币哦，你其实你还是要在一个特定的一个钱包上面进行所谓的记录。那这种钱包哦，这种加密钱包，它其实它有一些特性，那这些特性也可能要有一些安全性，不然的话可能会被盗哦。那这些其实都是一些基本的一个概念。那有了这些概念之后呢，加密货币也可以转成美金哦，它的一个金流是一个可以流通的一个情况，就好像我们出国，我们会在就是换就银行出国，银行会换钞票是一样的一个概念哦，这是加密钱包的一个部分哦。那现在才要谈到 NFT， 那为什么 NFT 会这么的热门呢？哦，它其实是叫非同质的代币，就是说它是一个纪念币的概念。
那我们一样都有一个、哦、可能都有一个一样的五十块，我们一样可能都有一个一百块的纸钞。那为什么这个一百块纸钞它比较会增值，你的一百块不会增值？那就是因为它有所谓的稀缺性。那这稀缺性包含什么呢？包含说可能这一百块它是特定节日发行的，甚至说这个一百块它在印刷的时候有些瑕疵，只要这个纸钞它有一定的稀缺性，它就会有增值的空间。所以 NFT 也是一样概念，所以 NFT 它也是因为它有这个数位账本的方式，它让这个数位复制，我们在讲说这种灵光逝去的时代，这种数位复制因为有这种数位账本的记录，所以让数位有一定的这种记录性。那这记录性就像刚刚我提到的，它是分散式账本，所以它 不易被无法被修改的情况下，那因此就是让 NFT 这几年非常多创作者要跃跃欲试。好，那我先讲一下，就是我这几年跟那个就是先讲一下，就是目前就是今年台北艺博有几个 NFT 的一个实验。那包含说 AQX 他们有跟台北艺博的三家画廊有合作，就有推出线上跟线下的一个展售。大家如果各位朋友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就是我们的现场的画廊去做询问。那另外一个是合理哦，就在我们这个展场的旁边。那他们的这次的展出的作品，其实也有提到一个线上的一个 NFT 的平台哦，等于是说他们在思考一个新的一个展售的一个逻辑。那可能实体的作品是非卖品，但是呢，它可以把它的动态方式把它 NFT 化哦，你们可以买 NFT 的一个。作品的一个概念，这是也是一个很新的一个展售方式。好，那我大概先讲一下说我这次这个 NFT 的这个论坛，它其实是长达三年的研究计划，今年是第一年，所以我会跟产经那个实验室这边会有一个三年的一个研究计划。那其实这个研究其实在七月就开始哦，就是我在七月十号的时候呢办了一个就是论坛、哦、它是一个画廊的一个闭门会议，总共有15家画廊跟15家艺术产业的工作者来进行这个会议。那讨论的议题包含说 NFT 跟艺术产业到底有什么关系，那这些NFT 它有没有办法，有没有可能帮助画廊产业、哦、那参与的有一些就是重要画廊，包含双方、哦、包含亚洲，包含耿、哦、都是蛮重要的一些画廊、哦，那这些画廊其实他们出席，他们有提到一些关键的一些东西，我直接给结论。好，大概这是几个结论哦。第一个结论就是说 ，NFT 艺术品的定义到底是什么？因为我们也可以知道说 ，NFT 它的来源，它是从潮流文化，是从民营文化出来的，所以它本来就不是当代艺术的原生的一个生态。那因此要怎么去定义哪个东西才是 NFT 好的作品，跟哪个？谁才是 NFT 艺术家？其实这个定义本身是一个很困难的一个部分。那这些东西呢，等一下我们在多方论坛的时候也可以进行讨论。那第二个呢，就是说 NFT 呢与目前的销售结构有没有什么关系？哦，那当然大多数的与会的画廊业者都说，哦，智能合约是有一定优势，尤其是在做录像艺术销售的时候是有绝对优势。哦，所以在这边也可以知道说 NFT 它可能可以辅助数位艺术类或新媒体艺术类的一种销售的一种情况，哦，这个是一个有绝对优势的一个情况。那第三个就是说 NFT 的时代，画廊扮演的角色到底是什么？因为 NFT 艺术家可以自己操作啊，那还需要画廊吗？哦，那这个时代其实跟现在自媒体时代很像嘛，就是说藏家都可以自己找艺术家，那还要画廊干嘛？所以呢，大多数的画廊业者都提出说，画廊在 NFT 时代扮演的是可以更完整的提供一种完整的 NFT 的服务，包含说有没有可能把作品虚拟化，用虚实整合的方式，用实体展示的方式让藏家做观看，哦，所以就代表说要变成一个比较整合型服务的方式，在 NFT 时代扮演某种角色，哦，这是当时与会的画廊。我们闭门会议后讨论的一些重点。好，那当然就是说，除了这之外呢，我们也有办一个就是 NFT 的论坛哦。那
其实这论坛就是今天与会的在座的各位，都是当时参与论坛的讲者哈，包含当时我们化协的秘书长哦，有秘书长也有参与我们的论坛哈。那主要谈的呢，就是在讲是跟今天的议题是我们这今天的这前导的议题哦。那今天是这个论坛之后的后续哈，所以也跟让各位知道一下。那这论坛呢，大概谈的什么主轴呢？我也是直接给各位结果，因为我们时间不多哈。结果大概是这样子，就是说智能合约呢，它是要怎么运用哈？包含说它有一些履历的追踪跟身份认证，那这部分等一下石先生会做更多的补充哈。那也就是说，其实，在矿产业中 ，NFT 或是区块链能扮演的就是智能合约，它到底是怎么运用？那如果运用得好，那代表说 NFT 或者是区块链，它可以帮未来的矿产产业的展销有一个更好的一个情况哈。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演算艺术形式的确认哈。那演算艺术其实也不是一个新的名词哈，大概80年代、90年代有电脑开始就有演算艺术，但是因为 NFT 的关系，突然演算艺术变成一个显学哈。那这边有包含说，因为演算艺术它有随机。它随机的特性，它会让每个演算艺术出现的 NFT 它都会有稀缺性。就像我刚刚提到的部分，就是说为什么 NFT 它会有价值，就跟钞票一样，大家都有钞票，那为什么你那张钞票特别有价值，就它要产生出某种稀缺性。那第三个其实也是 NFT 目前最重要，也是目前台湾的 NFT 艺术家最缺乏的，就是社群 NFT 社群的重要，包含说你要经营 Twitter 跟 Discord， 那这个也是未来可能画廊可以帮助艺术家的状况，所以我才说画廊在 NFT 时代可能要做的是一种整合型的一种行销的一个媒介，而不是单纯只是做传统画廊该做的事情。好，那你们也可以知道说，从刚刚的闭门会议到论坛，到这个是我的一个策展实践哦，这是我在9月10号到10月10号策的一个动画的一个 NFT 的一个策展。那这策展呢，其实要实验的是什么？就是说 NFT 它的一个展示性要如何，就是有身体感。哦，那为什么我要这样讲呢？哦，这是参展的动画师哦，我有刻意把不同类型的动画师都找进这个展览中哦，包括有学术的哦，有像史明辉，他是就是北艺动画系的前系主任，他是一个很知名的动画导演，包含有李文正，有陈依纯，他们是当代艺术的动画的形式的创作者，那他们的作品其实国美馆很多美术馆都有收藏，那也有很多藏家收藏，那他们是比较偏向当代艺术形式的动画，那也有那种动漫形式日式型的动画，那也有网红动画师，包含有写多还有毛毛，他们都是网红型的动画师，所以我在这个展览中，我实验找了不同的动画师，我想试试看他们这些动画师对 NFT 的了解，跟他们的作品在 NFT 上的一些反应。好，那为什么我会讲说要实验这个身体感呢？是因为这个展览呢，我是跟 ArcSwap 合作哈 ，ArcSwap 是一个很有名的 NFT 的平台。那这个平台呢，它的原始的策展架构是这样，就是一个网页形式的策展架构。但这网页形式的展架构其实跟我们原本观看的观展模式其实不太一样。虽然我们现在其实当代艺术或是新媒体艺术很流行线上策展，是这种网页型的策展，但是它跟我们提的元宇宙是不同的。那元宇宙强调的是这种虚实整合的这种沉浸性，所以元宇宙会比较倾向就是你们右边的这种方式，就是我用 GearTown 它是一个免费的会议软体，但是我用它来做一个虚拟展间，那用 NFT 用超连接的方式，每个艺术家他都有自己的展间，你们看说这边每个小区块都是艺术家自己布置的，那布置完之后呢，你进去那展间，你只要按下一个快键，你就可以直接连到他 NFT 平台的销售区，那这个其实就是故意让那个展示的身体感把它放进去，所以我们一样有做一个实体开幕，一样就是线上做一个实体开，线上做一个开幕哈，就是大家进到这个 GearTown， 你会有一个 Avatar， 会有一个虚拟替身，你进到之间呢，你可以用你的虚拟替身跟不同的
观众或者 观展者交流交谈，甚至你可以开启视讯知道它真正的样子，那这样子才会有所谓的开幕的一种仪式性。那也因此在这个展示中其实也蛮多小收获。那大概小收获就是这样，就是说在上次的那个展示中可以知道说网红型的动画师他们对于 NFT 的操作是非常非常的熟练的。包含就是因为我找不同类型的动画师，那卖的不错的也是网红型的动画师，那卖的不错的动画也是那种比较日式型的动画，所以我可以知道几个关键哦。这几个关键其实就包含说，我们都知道 NFT 它是从民营文化比较偏向动漫文化起家的，也因此这一族群它可能跟当代艺术是比较脱离一点点。比较远的一个关系，但是呢，我们现在 也是希望说要怎么去思考当代艺术跟这之间要建立某种连结性，这其实是我这个研究最必要、最重要做到的事情，所以在前期研究呢，其实就有这几个议题，包含说智能合约不是万能的，那要如何有效规范使用。第二个其实就在讲 Metaverse 的事情，就是说 NFT 我们都知道它是一个网站技术，那要怎么让它线上跟线下虚实融合成为元宇宙的一部分，这个其实是最难的，也是今天的一个讨论的一个焦点。那第三个呢，就是说社群经营，艺术家跟画廊要怎么思考就是社群经营的这部分，如果你要打进 NFT 的世界里面的话。那当然最后一个就是说台湾在这个 NFT 的浪潮下可能可以扮演的某种角色，这算是一种大灾问，但是好在就是在座的各位都是一些知名的学者，应该是可以就是承受这种大灾问，等下可能还是可以讨论出一些东西。好，那这我先简短的就是一个比较 review 的把 NFT 的一些文化特性跟我们前期的一些研究直接把结果跟你们讲。那我们等一下就照流程过来，先从石先生开始讲，那再换曾老师，再换宇先。好，那下一个部分我们就先请石先生开始。好，大家午安。在谈 NFT 之前，我想有几个面向先跟大家提一下，就是说 NFT 这个议题实际上它涉及至少有四个面向，技术面、创作面、价值面，或者我们也可以叫应用面，以及另外一个市场面。那我想会先提这个部分，就是我相信这一年多来有关于 MIT 这样的一个议题的一些讲座演讲或者是文章应该蛮多的。那可能有时候你听了这一场看那篇文章，你会觉得怎么差异性那么大，所以我想你可能要先弄清楚，就是说这一场他要谈的是技术的部分的问题，还是创作的问题，或者是它价值应用面的这个方向，或者是要谈的是市场交易的层面，你把它分开完，或许你在谈你在听的时候你就比较清楚现在谈的是什么。那当然前面的技术创作跟价值面很难谈，那个等一下就给后面的专家学者来谈，市场面比较简单，那我就先讲了。第一个关于 NFT 的艺术，对艺术市场呢，以目前来讲有常常听到有三个说法，刚刚和您在介绍的时候也提到了几个。第一个 ，NFT 将改变艺术市场，我跟你讲，答案是不会。不管是你歌颂市场，或者是你嘲讽市场，其实最后都被市场收编，这是整个艺术史上面从来没有一次例外的地方。NFT 就跟摄影一样，就是它会成为艺术市场的一个小部分，然后它毕竟没办法撼动整个艺术市场这个庞然怪物。反过来，这个庞然怪物将会影响 NFT 在艺术市场应用方式。就我们现在讲的，我们如何不被市场影响，其实都已经很难了。你今天反过来，你想要去影响艺术市场，其实那是难上加难。那另外就是好像摄影技术的发明，当时有人讲说，哎，有摄影了，为什么那绘画就会死掉了，就会消灭了？可是并没有。那就整个摄影术技发明完之后，最后像影像创作的蓬勃发展。但是在影像市场里面最大的一块是电影跟电视，不是录像艺术。录像艺术实际上一小块，而且是艺术市场里面的一小部分。同样的 ，NFT 最大未来最大的市场应该是电玩跟动漫，就游戏产业，不会是当代艺术。
但是当代艺术借由 NFT 这一块，让我们的数位作品它的一个交易更合理，这是必然的。另外 NFT 收藏是凭证，是交易收据，所以它将颠覆收藏观念，其实不是，也不会，因为交易凭证在传统艺术上一样重要，而且现在当你在不管是个人收藏或者是企业收藏，你记得你一定要拿发票或是交易的凭证，因为这对未来你的作品的出色是非常重要的一项证据。所以交易的物件其实才是整个主体，这个在 NFT 上也是如此，你不会因为我要收藏这个东西，其实你会买 NFT 这件作品，主要还是对这件作品你很喜欢，或者说这件作品有投资的价值，我觉得这个才是关键。那 NFT 让艺术家可以直接在平台上交易，不需要假手第三方，比如像画廊，这样冲击艺术市场的生态，答案是不会。传统艺术市场上也有很多的管道，比如说国家画廊，很多艺术家在国父纪念馆，在各地方的文化中心的展览也是市集卖卖啊。那为什么在这里卖？因为他没有画廊跟他合作，所以艺术家只好自己卖。那同样情况 ，NFT 它提供的是艺术家可以另外一个交易的方式。当然，艺术家他可以自己交易，但是假如说今天有画廊要跟艺术家合作，你说艺术家会不会同意？会不会愿意呢？我跟你讲，80%以上艺术家都会同意。为什么？因为你今天作品放售出去之后，你知道吗？其实藏家都很难搞的。对，你有卖的就没事了吗？不会的，不会是这个样子的。你知道画廊卖作品里面，其实很多藏家最后跟他讲，哎，我这件作品我想要出售，你可不可以帮我处理等等之类的东西，这个售后的服务其实不是艺术家你有时间或能力要去处理的。所以当你没有画廊合作，当然你会希望你会讲说，没关系，那我就自己来，大家觉得没有关系，我可以透过第三，我不需要第三方，我可以自己来，是一件很棒的事。但是你试试看，最后你会发现有画廊代理你还是一件很幸福的一件事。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就 NFT 在艺术市场的一个现况跟问题。NFT 主要是在它实现了区块链在艺术市场的商业价值。区块链刚开始出来的时候，因为它的这个交易的履历可以追踪，所以很多人在讲说，艺术市场透明度可以借由区块链来实现。那事实上这样的一个实践并没有发生。那主要是我们来看一下艺术品的交易，它一种跟交易体系，就是艺术品的交易，它可以透过私人的买卖，或者是比如说艺术家自己卖，或者是收藏家或者经纪人自己卖，那当然可以透过画廊、透过拍卖公司在电商卖，或者其他的艺术市集很广大很多。所以在这样的交易体系的情况下来讲，你如何彼此之间的一个交易管道的记录其实是不同的。在区块链上面也是一样，你在比特币链上或者在以太币链上交易，它这个东西能不能去溯源追踪，其实是另外一个很大的问题。还有就是你有透过这条线上交易完之后的记录，当你下一次换也是回到这边吗？所以这样的一个交易体系上来讲，其实区块链上所谓的就是说我可以让你的交易更很透明的一个方式，这样的说法其实不成立的。我们可以再看一下这个部分。对不起，因为它这个版本 PowerPoint 的版本比较旧，所以我这边有一个动画它没办法做出来。我跟你讲，就是说传统的艺术市场艺术品的交易呢，它的金流跟物流是分开的。那区块链可以记录的是你的金流，就是在线上交易这部分，它金流可以被记录上面去，可是你的物流还是在实体上面跑嘛。所以当你第一次交易到第二次交易的时候，第三次交易，你如果确保你的每一次的交易记录没有错，你可以追踪你的交易的记录，可是你怎么确保你交货的这件作品是当时的那件作品而不会被调包？当然这个东西就是说这个作品的价值不高的时候呢，基本上不会有太多人会去做调包这种东西。可是假如他这件作品动不动是百万美金的时候，会不会有没有被调包？其实假话跟伪作器就是这样子来的，所以你没有办法确定这个部分。当你的金流跟物流它是没有办法结合在一起的时候呢，这样的一个所谓的区块链要在这样的一个艺术市场里面去帮助它去做所谓的交易履历的追踪上面，让它的交易透明上来讲是其实做不到的。那 NFT 为什么可以做得到？是因为 NFT 它把作品的金流跟物流是结合在一起，都是在线上做交易的。
那当然这个部分是什么？因为它主要交易是以数位档案存在的作品，那它就可以做这样的两个做一个结合。那如果说它是一个实体艺术作品呢，基本上还是做不到，除非说你把实体作品它变成数位化，就像比如说刚刚和你有介绍的部分，你原本可能是一个实体的作品，绘画或是摄影，然后你把它变成是一个数位档案的格式，那么当然你就可以上链，然后透过 NFT 的这样一个系列，这个平台里面去做交易，那这个时候你的金流跟物流当然就可以结合在一起。所以我们说 NFT 对艺术市场最大的贡献是它让数位艺术的交易跟收藏体系呢被优化了。因为过去数位作品呢，你必须转换成实体的 CD 或者是 USB 等等这些去做交易，这其实有时候你会觉得说，为什么它没有放在原生的世界里面，数位世界里面去做交易，而变成这样的一个光碟片或者是 USB 的这样的一个载体来做交易，感觉你又觉得蛮笨的嘛。在过去因为没有 NFT 这样的技术，所以有这样的一个做法。那 NFT 产生之后，所以刚才和你那边有提到的部分，就是说它对数位艺术的交易呢，有相当大的一个优势。那 NFT 要在艺术市场普及，其实它还有一些蛮多问题要解决，比如说它的安全性的问题。那我们都知道，其实加密货币它虽然是存在区块链上面，不过因为像如果说你的作品的档案格式很大，那么你要把它储存在线上，其实它的成本是很高的，非常高啊。所以通常会采用的是连结的部分，就是你的交易是记录可以写在区块链上面，可是你的作品它可能就存在另外地方，用连结的方式做去把它证明说，这两个是一个的。可是问题是如果哪一天这个连结断掉了呢，你的东西就不见了，所以你只会只剩下你的可能交易记录，可能你的作品是不见的。这是目前在 MT 里面的那个储存的问题，这大家目前看得到。那当然这一块因为我认为啦，就是说它在解决上面应该很快被解决，是因为全世界都看好 NFT 的发展，所以很多的资本就进来了嘛。所以只要有钱，然后问题也很明确，其实工程师要解决这个问题就不是一个太难的事情。但以目前来讲，储存是 NFT 在艺术场里面其实它是一个风险，就是你必须要了解，就是你如果你真的买 NFT 的这个作品，你必须要了解这个部分。那当然还有一个就是像你的电子钱包也是一样嘛，可能不同的平台你用的电子钱包都不一样，所以到最后你可能你的硬碟里面会一大堆电子钱包，你不晓得这个钱包到底是哪一个链的，所以这个都是目前在 NFT 上面另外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如何让平台上面可以跨平台的应用。然后另外一个侵权的问题就是不管你是原生的数位形式的作品，或者是它是实体作品，然后你有影像档在线上流通，那么只要你没有先去上链去发表，你都有可能会被其他人抢先一步，让它变成 NFT 的作品，然后在 NFT 上面做交易。那这个东西在目前来讲其实很难杜绝，你要防范其实也不太容易啊，尤其是在网络世界上面这个部分也是在现阶段里面大家碰到的一个问题。那切到的问题就是就跟现实世界一样嘛，就是也是会找小偷其实你要抓到都蛮难的，不管在现实世界或者是在网络世界上面其实都不太容易，所以这个是一样的就我觉得数位世界里面跟现实世界其实 是一样的。那另外一个是风险要可控，就是像洗钱防治这个部分，因为NFT 很多的交易它不是用法币，而是用加密货币。那加密货币本身现在来讲，在很多的国家里面它都是一个非常热门的洗钱工具，所以当然被盯得很紧那这个部分也会有它一定的在比如说可能不同国家里面的管控，在洗钱防治管控上面会很难。那主要是在说，因为加密货币它匿名性跟交易过程不易被追踪，那这两个其实艺术市场本身它就是三大洗钱工具之一嘛，所以当加密货币跟艺术品两个结合的时候，那简直就是一个洗钱的天堂。那这一块其实也当然在国际上也被盯上，有就是反正各国政府还有一些机制，他们
针对这个部分来讲也是严加在控管。那那它当然还是有一定的不太容易啊，就是你要处理这一块还是不太容易。那在欧盟里面，以目前来讲，尤其是在欧盟的通过的那个反洗钱相关的一个法规上的时候，所有的艺术品的交易商他们都必须要去上课，就是去上怎么样防止洗钱的这样的一个课程啊。因为很多业者他并不是刻意要去做这件事情，但他无意间他成了可能就是一个共犯啊，所以他到最后还是会负一些法律责任的部分啊。所以这个部分来讲是在欧盟里面是现在很多的艺术品交易商其实是要去上课的。那台湾开始因为我们的税制也做一些修改，所以当在修改之前呢，那财政部跟法务部这边也要求文化部这边针对艺术品的洗钱防治要怎么样去做防范，尤其是在未来的 NFT 这个市场上面，所以这个部分也是在讨论中。那另外就是密码的遗失，现在全世界大概20%比特币它是因为密码忘记或遗失而没办法使用，这也是在未来在数位世界里面我们必须要去面对的一个风险。那另外一个就是如果 NFT 要再更普及，我觉得它怎么样让它更便利是必要性的。因为到目前为止，所以 NFT 来讲，不管是我们刚才提到就是说整个艺术市场里面有这么多的可能的交易的管道，但是如果说他们所有的部分把他手上数位的作品要透过 NFT 做交易来讲，他还是必须要做上链等等这个动作，透过可能相关 NFT 的交易的平台来使用。其实这样的一个做法上面，不管在成本上或者是在整个交易的便利上来讲，其实都不太方便的。所以假如说 NFT 可以像目前现在的 QR Code 这样的一个使用很容易来处理的话，那么当然它未来的普及化才会更可能，而且也让它对进入艺术市场里面成为艺术市场里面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交易的平台或者工具呢才有可能实现的一天。那另外一个以 NFT 目前来讲，就是说加密货币里面区块链被为人诟病的部分，就是在它的用电量非常高啊，这个是以目前来讲，当然他们也很想要急着要去解决的问题啊。尤其像现在集团企业或者是说全球电力都不够的情况下，那比特币它一年就用了全球电力0.1%，那以太币好很多，但是以太坊在2018年用的电力呢，比冰岛一个国家一年还要多，所以这个也都是它未来要处理的问题，尤其是在目前。全球都想要在2050年达到碳中和的这样一个巴黎气候协议的之下，那包括企业的 CSR 或者是 ESG 对企业的要求越来越严格啊，尤其是像在 ESG 里面的绿色供应链里面，这个东西都会是一个未来一个很大的挑战。在绿色供应链里面，就是企业你的所有的交易或者是你的往来的对象，不管是你的上中下游的厂商或者是客户，都必须符合所谓的环境永续的这样的一个要求。所以像欧美他们开始慢慢有成立比如说画廊气候联盟，就是推动让画廊产业或者是拍卖等等艺术相关企业可以符合所谓的绿色企业的这样的一个标准下。对，所以以 NFT 这样的一个耗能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交易管道，其实某种程度来讲它是互相矛盾的，那这个东西也是它在市场上面要普及上面的另外可能面到的一个挑战。那当然 NFT 在市场面未来应用的场景的一些想象，就虚实结合，我想这个部分也蛮多，像这一次台北艺博这个合作也是一样，就是说把我们刚才讲就是说数位作品上链到 NFT 交易，当然很正常嘛，就一般，而且是本来就是顺理成章。可是对传统的实体的作品里面，它也可以，就是它你只要把它转换成做数位转换成一个数位档案格式，你还是一样可以变成 NFT 的作品在交易。但这样的一个价值，其实还是回到一个在艺术市场上也是一样的。过去我们所谓的数位微喷，类似像这样的概念，就是说我们买不起赵无极的原作。然后赵无极原作因为很抢手，他已经卖掉了，但是大家对这件作品很喜欢，所以呢，画廊会把它变成说，把它档案拍下来，然后用数位微喷印出来，
然后艺术家可能签名或者等等，然后变成限量发行，那这在台湾叫做数位版画，但事实上它比较像是就是一种复制品，然后有签名或是有画廊盖章，然后是限量的这样的。那这样的一个作品跟原来的作品当然那个价值就差很多，可是对一般人假如说你不是为了投资收藏，那你只想我对我很喜欢这件作品我想买回家，那是 OK 的。所以在市场上来讲还是一样，就是说这样的东西可以做，但是你要很清楚这样的一个作品跟它的原始的作品那当然价格是不一样，在艺术市场上面是这个样子，就是虚实结合，大概我想在市场上面的一个我想大家必须要有这样的一个概念了，就是以前我们是把数位东西印出来变成实体的作品去贩售，那现在你可以反过来把实体的作品变成数位档案，然后在 NFT 上放售。我想这个东西会越来越常见到，可是你要知道其实最终的作品的价格如果是你要投资保值，那当然是原始的作品，那当然还是有它的一个优势。那另外的我觉得 MT 还可以用的是在是立体的作品，因为过去立体的作品来讲你可能做翻模然后去做，那未来里面透过 3D 建模然后到 MT， 然后甚至你利用所谓的 3D 列印的外面让把它还原回来，就有点类似像平面作品那样一个方式，我觉得这个技术在未来越来越成熟的话，那当然它还是可以的。那这样的话对当然对 3D 作品的市场的销售会多了一个可能性的管道，比现在来讲也许有更多的可能性。那另外一个是一个因为 MP 作品必在线上交易嘛，所以它的价格是很容易被追踪以及被考据的，然后包括它的可以处分的管道等等可以被确立，所以未来在数位资产里面透过 MT 的这样的一个交易然后再进入金融体系，这是一个可能要比目前的传统的艺术品要做价值的认定上来讲会更方便，所以这会是另外一个未来在 MT 应用上面的一个可能性的一个方，我觉得是一个它还蛮有利的一个发展的一个方向。好，以上是我先介绍。好，谢谢石先生。好，那石先生他就产业跟 NFT 的关系进行一个比较简单的短讲，那我们就接下来我们换就是曾娟老师来讲就是 NFT 跟艺术作品的一个部分。好，谢谢大家。那刚刚听就是石先生是的这个非常精辟的关于这个NFT 跟艺术产业的一个关系哈。那其实我自从大概今年的四五月开始接触 NFT 之后，其实我觉得坦白讲，我觉得现在的艺术圈跟艺术家，或是学艺术的学生，或是一般的收藏家，其实都很辛苦，因为面对了这个现在的数位浪潮哈。然后我在看这些 NFT 所有的这些资料的过程当中，其实会有很多很多的新的名词的出现，然后你要看懂那篇文章，你还要先去研究一下这个名词到底它背后所承载的意义是什么，其实是非常的复杂的哈。那其实在这个研究 NFT 过程，或是跟很多朋友在讨论 NFT 的过程当中啊，其实大家最大的问题是说，那这些作品是艺术吗？为什么这些是艺术？因为我们看到很多在 OpenSea 或是这些 NFT 平台上面看到的作品哦。你会觉得啊，不就是一张动图吗？一个 GIF 动画吗？然后，为什么它可以卖这么高的价钱哈？所以其实大家都会很大的问题说，哈，这个是艺术吗？这个其实是大家最直接、最直觉的一个回应啊哈。那其实我想我们大家大部分人认识 MT， 其实都是从这个五千天这一件作品开始的，其实就是因为 Christie 他们拍卖的这张MT 的作品，其实这个是艺术家从2007年哦，一共每天就是5000天在IG 上面去 po 一张作品，然后在5000天之后，就是在这个5000的版本，他把它拼成一张，然后 Christie 在就是进行的 MT 的拍卖。那这个事情发生以后，其实引起了大家开始关注说，哈，原来这个作品可以上 Christie 的。就是我们所谓的艺术的正式的一个市场，然后去进行这样的一个贩售哈。那其实那时候很多人就在问我说啊，这张
它每一张到底在干嘛。那其实如果把它每一张 拆开来看，其实它每一张其实都是一张非常精致的 3D 的影像绘图，然后其实它每天都要画一张，画了5000天，现在还在持续进行。所以其实甚至有我们会认为，其实它甚至具有像就是像谢德清在打卡，他每天要打一张卡，每天要画一张，其实他里面其实有很多探讨的意义可以去讨论哦。好，那其实在他之前更早，其实是那个这是 Crypto Punk， 就是朋克，好 Crypto Punk， 然后他其实这个其实就是大家最常常现在目前在 NFT 上面所看到的类型的作品，叫图像头像系列，或是面头像系列，然后现在有各式各样的，有 punk， 有猴子，有彩虹女，有猫，然后有女就是女性的头像，各式各样的头像都有，这是其中一种。那其实在对不起，我按到什么，对，好，那其实在 NFT 上面的作品其实有非常非常多的各种的类型哦，比如说它有像我们刚刚看到都是一些比较是数位影像或是平面的，或是3D 动画的。那其实目前有一块其实是非常重要，就是刚刚何琳有讲到，就是电脑绘图影像，就是用程式演算出来的影像。那这些程式演算出来的影像呢，其实它也会结合就是说 NFT 上面的平台上面的一些可能它的链上的数字啊，或是你登录的时间啊，或是你操控的方式啊，去产生不同的影像，所以会变成跟程序系统就会结合里面，成为跟它的程式然后一起去运算成为作品的一部分的这样的类型的作品。然后事实上还有一些很观念行为的作品，譬如说他们会在上面讨论有关刚刚石老师提到的，就是环境生态的问题啊，他也会透过 NFT 的方式来展示。那另外还有一些像虚实整合，其实像刚刚老师讲的那个雕塑把它列印出来的这些类型的作品，其实在 NFT 上面也很多，就是他们其实可能原来是所谓的 digital sculpture， 就是数位雕塑，那他你买了 NFT 之后，他会寄给你一个实体列印出来的雕塑品啊。那另外其实还有目前其实还蛮就是我们这次的主要的一个标题叫 Metaverse 哦，就是在游戏的世界里面，它变成一个艺术的创作的表现的地方哦。那甚至它的游戏本身就是一种艺术的形式哦。那其实有各式各样的平台这样子。那当我们在面对看到这么多的作品的时候啊，其实我们都还是会去疑惑说，那这样子到底哪些是属于艺术，到底是不是艺术哦？那这就是刚刚我讲的，就是 Metal Jones 的那个影印机，他这件作品基本上就是说，他的作品其实是一个像影印机的平台，然后他会一直不断的有列印东西出来，那可是中间因为他会写程式的方式去让它产生，比如说卡纸的状态什么什么的。那如果你买了这个作品之后，你在二手市场再卖给别人，那个人收到的影印机印出来的量数跟这个前面可能会不一样，那甚至它会越来印的越少，因为影印机会坏掉，所以它就一直卡纸一直卡纸。好，那这个也是上了这个 Philips 的那个拍卖市场哦。所以其实我们看到这么多的作品，其实我们都会觉得说，那这些 NFT 的 platform 这些平台，它到底是在卖作品还是在卖什么？那其实我看了这么多，其实我常觉得，其实很多其实所谓的 art， 当然我们会觉得它不是 art， 可是如果你把它换成一种叫做资产，数位资产 digital asset 来的角度来看的时候，然后其实大家可以去回想一下，你的成长过程当中有什么东西是你一直在收集的？它可能不是艺术品，它可能是你去旅游的时候去买了一个磁铁，或是你去旅游的时候买的一张明信片。其实我觉得，其实NFT 的这个平台对于某些币圈的人来讲，它可能其实是激发一种它的收藏癖。那个收藏癖其实是你发现你可以收藏，然后你收藏以后它可以增值，它跟我们平常在买一张卡片的心态更强化的那个购买的心态，因为我买了以后我可能会升值，即使它放你没有进行二手交易的时候，它就是原来的那个价值。
那它可能会跌，它可能会涨，可是对这些藏家来讲，对这些币圈的收藏家来讲，它其实就是一种收藏的欲望哦。那他甚至是上次我记得有一次论坛，有个藏家就说，他甚至觉得他不需要收藏的空间，因为全部都在云端，那觉得他可以买很多。然后，有一些平台里面的价格其实是，比如说 Tesla 店里面的东西是比较便宜的，你可能只要花，因为艺术家的定价可能只有十颗的 Tesla， 它才多少钱而已，然后五块钱、十块钱、三十块，那个现在一块钱才一颗才多少钱？十 Tesla 店是。300块一颗才300块，所以很多艺术家才定5块钱或者是10块钱，那其实就是2000-3000块的东西而已。所以他们觉得在这个购买过程当中，其实是有很多的愉悦感的哈。那所以其实我觉得所谓的 NFTR， 其实当我们在讨论这些是不是艺术的时候，其实我们要回来看什么是艺术，什么是 NFTR 的这个表现形式哦。那其实我很想回应，对，就是刚刚石老师在讲这个，艺术市场这件事情，画廊可以干什么？其实坦白讲，画廊应该思考是另外辟一个叫做 digital art 的 NFT art 的收藏的领域的典藏机制，因为其实在，我们在数位书圈已经做这么久，20-30年的作品了，甚至国外已经到了，从我们60年代开始就有很多的数位艺术创作，但是典藏这件事情为什么在国外会非常的，就是在这1-2年会突然的大爆发，是因为大家突然发现，原来 NFT 提供了一个新的典藏的机制，尤其对于原来就是所谓的数位作品的原生作品的这样的形态，那它可以不用运输，它可以不用悬挂，它可以不用有一个典藏库，它其实所有东西都在云端上面发生，它甚至它要进行第二级市场的买卖的时候，其实就是一个 click 一个键就出去了，你就可以买卖了。所以其实对于数位艺术的创作者来讲，它真的就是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典藏的机制哦。所以什么是艺术这件事情，其实当我们在用比较传统的思维去看艺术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我们在数位艺术这个领域已经进入了下一个阶段，就是很 virtual 的 virtual art 的形态，跟他的创作是 virtual， 他的展示是 virtual， 他的交易是 virtual 这样子哦。那所以其实我这个案例其实是非常的，我觉得他会成为一个经典，就是 Demi Hirst 这件作品哦，就是 The Currency 这件作品，他手绘了10,000张，然后这10,000张的作品里面，当然每一张都有他的签名。那他再把这10,000张每一张都数位化成一个 NFTR 的作品，然后呢，你每一个要去买这件作品的人，你可以去登记之后是抽签，所以登记之后有10,000个人会抽到这件作品，然后每一件作品的贩售量是美金，就是MT 的价格折合之后就是大概是美金2000块的价格哈。那但是你登记拿到，就是你拥有这个作品之后，你要1年以后才能够拿到这件作品，它让你1年的时间去考虑，你要实体作品。还是要数位的 NFT 的版本，所以如果你选的是实体的作品，你的数位的版本那一张就会被烧掉，因为在 NFT 叫做 burn， 就会叫 burn 把它烧掉。然后如果你是选数位作品的话，你的实体作品也会被烧掉。好，所以其实，在这样的一个游戏机制底下，我其实还蛮期待它1年以后结果是会有多少人选择实体，多少人选择虚拟。因为其实它代表说你在你的心中对于这件作品，你对于艺术的想象是什么，你想要的是虚拟还是实体。那我坦白讲，我很想要的其实是实体啦，因为我喜欢把画挂在家里，因为毕竟我想大家都还是喜欢有一件实体的作品可以放在家里的墙上，尤其是 Demi Hirst 的。对，那我还后来我们还偷偷跟朋友说，你可以把虚拟的那件自己再去扫描，就有虚拟的一件。对，好，那所以其实呢，什么是艺术这件作，什么是艺术这个问题啊？其实在这边，其实我们常会说，那 NFT 有没有什么样的理论或是什么样的论述可以去讨论这个啦？哈，那什么是What is money？ 其实 What is art？ 哈，其实这个是在这篇文章里面，就是 Mark Westall 他在那个在 Demi Hirst 那个
他写了一篇文章去讨论 Damien Hirst 那件作品，他其实就里面就有两个重点，就是说什么是 money， 什么是 art。那其实这就是 Damien Hirst 那件作品一直在讨论的问题哦。那事实上，什么是 collection 哦？是另外我等一下我会再讲到另外一个，就是什么是 collection 这个问题哦。那就是我们在谈 art 怎么是 art 的这个问题的时候呢，其实我坦白讲，我觉得我们在数位数里面哦，其实是已经有论述去讨论，可以去诠释 NFTR 整个平台的操作运作。那我觉得 Jacob Burnham 在1968年写的这篇文章《系统美学》哦，你可以看到他认为其实创作的重点，他的美学其实是在创作过程中的观念、程序系统，还有观众介入作品的程序关系跟互动关系。那这中间其实就会创造出一个整体的系统。那最后的所谓的形式、色彩、风格啊，其实是一个最终的结果。所以其实他的论述会让我想到我们现在其实在 NFT 上面一直谈论的一个叫分散式的自治组织，就是很多作品的运作啊，其实他是拥有他自己的自身系统，然后到 Metaverse 里面其实他们在创造也就是一个这样的道的系统啊。那好，那所以呢，如果说我们要去诠释现在的一些影像的美学的时候啊，其实我觉得刚刚何玲有讲到迷因嘛，那其实迷因是数位时代才有的嘛，其实在很多的迷因文化讨论里面其实也不一定哦，就是比如说我们早期在路上你听久了，你就会唱邓丽君的何日君再来，好，其实他经过不断的传唱，很多的歌手的不断的在传唱之后，他在你的生命里面，甚至在很多人心中，你一听到这个旋律起你就知道那是什么东西。所以其实民音文化一直在我们的文化体系里面一直是存在的。那到了数位时代的时候，它因为数位的传递的方式更快速，它一个按键就出去了。所以这个民音的透在现在的数位的平台里面啊，其实它流动更广。那所以也造成说，在民音，因为网络其实是一个以影像为主的，虽然还有文字跟影像为主的一个平台。那所以呢，最早的其实像1982年 Scott 他为了要在 PPT 对 PPT 就是我文字的论坛里面去传递情绪，他创造了这两个符号。所以这两个符号大家一看就知道是什么，我们都不用解释。好，那可所以从这样的环境跟文化的传递开始啊，事实上现在所有的大部分的我们可以看到的一些MD 上的作品，其实都是在民音世代底下，它透过声音影像重组之后的影像。那这些影像其实都是在我们的数位文化当中，数位文化当中其实就有这些头像，有这些猫啊、那 cat 啊，然后有这些从 CryptoPunk 又演化到很多的猴子啊，然后什么那延续的各种的肖像系列，就是这样的图像系列哦。那其实整个民音文化，其实现在的数位时代其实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现象。其实其实有时候我在思考，虽然我没有经过验证，但是我在想的是说，现在大概疯狂在NFT art 的收藏的这个时代，大概应该是我没有做正式研究，但是应该大概是35到45岁左右，就是他可以 dedicate 在这个就是创作平台跟收藏的平台里头的，他们的成长过程里面，其实电玩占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成长的经验，就是从他们的小时候，他可能就在电玩的世界里面，他在网络的文化里面长大的。那个长大的过程，其实对我们这种已经50、60以上的人，其实是没有办法想象为什么这些图像、这些影像会对他们产生那么大的魅力。因为我们在看现在的很多的平面的或者是传统的绘画或者是艺术作品的时候，是从我们的生活经验里面去学习的。可是这个世代的 NFT 的这个平台里面的活跃者，他们是在他们的文化里面学习的，他们的文化其实就是一个数位文化的时代哦。好，那另外才是 What is collection 呢？到底在 NFTR 上面到底买了一个什么？那这个是我在听的 Christiana Paul， 他其实就是那个
写了一本 Digital Art 书的那个作者，然后他是美国惠特尼美术馆的策展人哦，他其实就。他就提到，其实，在艾提买了一个，就是一个证书。这个证书的意义跟平面传统绘画的，销售市场里面很重要。其实它就是一个 certificate。那所以这个 certificate 的价值，它在虚拟跟实体的世界里面，其实它是一样的重要。但是它也指出一个问题哦，这个问题其实是我在听他演讲的时候才惊觉到这个问题哦。他直接把这个 Christie 的这个对这个。授权他们的线上的说明里面提到、哦、We cannot 并且没有办法在线或是保证这个 NFT 是 reliable 的是reliable 就是可稳定的，然后呢目前或是他会不会对就是会不会有错误，完全没有错误这样子哦，然后会不会就是符合你的需求，或是这个小在这个缺点在 NFT 会不会是正确的这样子，在 NFT 里面会不会是？其实他其实在那个演讲里面，他也直接提到说，其实以 Chris 的这个我不知道他这张是从哪里截出来的，因为其实就是他的演讲里面的一个截图。然后我听完，我看完就把它截下来，我就觉得这个很重要，所以我就觉得下面我就打无法保证的，就觉得我们其实真的是要再去想一想，到底在这个买卖过程里面的这个保证书到底要怎么去确认这件事情的稳定性的，可能是等一下宇先要讲的哈。对，那所以其实我觉得在这篇文章里面 ，Michael Conner 他写的这篇文章里面，我觉得他讲了一个很重要的是的重点，就是说。其实我们如果要接受、要讨论、要去看我们怎么样去对待 NFT 这个哈，其实我们要认为 NFT 其实它并不是一种全新的工具，它而是一种砍入到现存社会现实的一种工具哦，它不是只是一个，它其实不是一个全新的，它只是一个新的东西，应该怎么讲？一种另外一种再发生的一种机制这样子啊，一种工具这样子。然后甚至他其实也提到了，我觉得就是从真实到虚拟，所有的事物都可以被 NFT 数位链技术在发生哦。这个其实是我们在谈 Metaverse， 其实我刚刚也在跟何琳聊一下，说，哎，那 Metaverse 里面其实它就是个游戏平台嘛，那跟传统游戏有什么差别？就是所有的东西都可以上链，包括你买了一件衣服，你买了你种了一朵花，你买了一个就是你的虚拟世界里面的。一张床 一台车你都可以上链，你都可以交易、哦、那其实当有一天这样的真的我们每个人都在 Metaverse 里面活动的时候，其实你可以在家里就是直接上一直上网一直上网，然后一直不断的买卖，你就可以获利、哦、其实未来有，可是到底对他就是到底要不要大家要不要这样的生活，其实是比较这是另外一个哲学问题啦、哦、那这边就不讨论了。对，好，那我先讲到这里好了。好，谢谢曾老师。好，谢谢曾老师的演说，就是以就是 NFT 跟所谓的艺术创作，跟怎样才是 NFT 的艺术作品为一个主轴。那接下来的那个宇先会用就是 NFT 跟所谓的博物馆的收藏跟所谓的机制来进行一个演说。那我就把时间交给宇先。喂。大家好，今天其实很开心能够在很多其实对我来说都是前辈的状况下跟大家分享，博物馆数位保存观点来观察 NFT 的现象。然后刚刚也感谢曾老师最后 call 的那一句，我自己非常有感的，因为我相信大家就是开始，不管是你已经踏入了解基于科技物件或说数位的艺术作品，我们。在自己的生活当中，其实对于所有的 technology based 的东西都有一点又爱又恨的一个状况。那包含说像刚施东升老师的简报当中也马上就发生了，因为版本不一样，所以他有一些的 function 可能没有办法呈现出来的状况。那我接下来会尽量跟着我的稿子哦，因为时间不多，我希望我们可以退后有更多的和其他人的一些交流。好。我是科技艺术典藏技术计划的主持人宇先。那今天这个讲座其实是跟我另外的计划伙伴目前在德国，今天没有办法来到现场一起做的一份简报。Okay.
那科技艺术典藏基础计划是从2018年在文浩这边就是数位艺术基金会的支持下所成立的。那我们这个计划目的很简单，其实是透过各个譬如说知识生产、经验累积、合作等等的方式，来提高台湾这边对于科技艺术作品的永续的保存，还有在线的一些问题的关注。那事实上是已经有很多研究，国外的研究计划有指出说，数位文化资产它其实是非常脆弱，而且有很高的保存风险的。那这个风险其实是远高于我们所看得到、摸得到的这些物质媒材的文化资产。那只是说，因为科技的发生到数位艺术的发展，其实离我们还很近。如果我们用传统的文物保存，一张纸张，我们可能都还可以看到好早以前的这个来看的话，其实是比较有没有办法去意识到这个风险的存在。那回到从博物馆这个角度来说好了，那我们都知道博物馆它是一个跨领域的机构，从四大功能有典藏、研究、展示跟教育行销。那其实从这四个面向都可以延伸出很多的应用。那我这边就很快的分享了一个子权他在德国所看到的 ZKM 的这个展览的一些内幕的一些状况。那大概是今年四月的时候 ，ZKM 他们在他们的外墙，然后展出了宣称是他们收藏和私人借展的 NFT 作品。那像是刚刚都有提到的一些 CryptoPunk 跟 CryptoKitty 都有在这个里面。那其实 ZKM 开始收藏或说关注加密艺术，一开始是源自于他们在2017年的时候展出了一个叫 Open Codes 的展览。那其中一位艺术家，他本身是工程背景的，那他在展览里面做了一件叫做 Crypto Lab 的作品。那在那个展出跟当中举办了一些工作坊的过程当中，也就让 ZKM 间接的获得了一些虚拟货币。那后来他们就决定用这批虚拟货币来购买一些 NFT 的作品。但是呢，在这个状况之下，实际上这个作品他们现在应该说对于 NFT 的收藏来讲，他们目前是停止的状况。那为什么会停止呢？原因一部分有刚刚很多人提到的这个能源的问题。那另外一个很重点的是，由于可能会遇到的是机构内还有会计、行政、法人到底有没有认可虚拟货币作为一种会计上面的认定这件事。那在还没有厘清之前 ，ZKM 他们是决定暂时持续的去购买 NFT 作品的状况。所以回到博物馆的目的哦，其实博物馆所做的每个事情、每个决定，它是为了给过去带给一个公众，然后也给下一个世代而做的。那可能跟现场的一些比较是属于画廊交易跟私人收藏会不一样。所以我接下来会带来的，其实都会是考虑到说，这件作品我典藏了以后，在30年、50年，甚至说100年之后，到底要怎么让下一世代的人能够再看到？那我想这个也是科技艺术最大的一个挑战。好，那所以要回到来谈说作品的珍惜性跟艺术作品的价值。那从保存的这个专业的角度来讲，通常会是以物质、历史跟美学这三个方面来谈。那在物质层面，我想大家不要看说我们常常说数位的东西虚拟的，但其实它存在 USB 里面的这些0101，还有它的 metadata， 一个都不能少。如果少了，那这作品它本身的完整性也就不在了。那在历史的完整性这部分，其实我个人觉得啦 ，NFT 它就是很巧妙的将购藏的珍惜性这件事情和展示权这件事情很直接的切开来了。所以我有时候会有些人可能会说，我买的 NFT 作品，大家都可以在网页上看到。那我有买它跟没买它差别在哪里 ？OK， 那回到我自己的角色来，就是作为一位 conservator， 我们的工作是透过保存跟修复这件事情来维护作品的完整性。而特别是在灰色框起来这个部分，是目前科技艺术作品大多是采用的一个保存策略。那其实这个部分跟刚刚曾老师提到的游戏圈，目前他们在怎么看到他们，譬如说我自己就会下载 emulator 来玩以前在 Game Boy 上面的作品，是很类似的。
那另一点可能这边可以补充说的是，很多研究也都说数位艺术作品跟传统艺术作品的差别是它涉及所谓第二层次的创作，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更像是一个表演艺术。例如说我们艺术家有一个数位档案，那他在网页上的形式呈现，或者说在我们自己在个人的电脑前面去观看的时候，会因为我们所使用的设备不同，即使我们在观看的是同一个网页、同一个数位档案，但是都有可能有些微的不同的状况。那包含到说这些数位作品未来进到元宇宙以后，也可能是这个元宇宙的不同的样貌，也会是这个数位作品所呈现的一个 stage， 所以可以用表演艺术的方式去理解它。那有了这个基础认识以后，我们自己其实是会把刚刚其实很多人都有提到所谓 off chain 的作品跟 on chain 的作品在保存上会把它切开来。那我这边就很快的跳过这张复杂的图了。那其实这张图是想要让大家知道说，左边的这一块，这个其实都是整个后台运作的机制，是我们没有办法从前台去看到的。那当这个后台运作的机制有任何一点的闪失，或者是说有技术上的一些变化的时候，都有可能会影响到前台的一些表现的方式。好，那总结而言，我们会把所有的 NFT 的作品归纳为它是一个基于网页或是软体艺术的一个大框架内。那既然它是在这个框架之内的话，它其实就会遇到的是科技的汰换跟软硬体格式支援问题。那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如果说 Adobe 是在两三年之后才宣布他们的 Flash 即将要停止支援的话，那会不会有可能现在如果各位在 NFT 上面买到基于 Flash 这个格式的作品，那你马上就会遇到作品没有办法被观看的问题。那很简单的带过啦。那我们会鼓励大家，即使说确实这一切都是在云端上发生的，但如果你所购买的作品它能够容许你到做一个你自己在不同地点储存的方式的话，那其实等于是你也分散了档案储存的一个风险。那再来也有通用性的问题。那通用性的问题通常我们会用 migration 或是 emulation 的方式来解决。那 migration 可以很简单的想象说，从 Windows 10然后 update 到 Windows 11这样子的一个过程，也就是 migration。那刚刚原作保证书的部分曾老师已经有提到了，我这边也就跳过。那我想最复杂的是在美学的部分啦。那因为美学的部分，如果说它是一个以第二有类似表演艺术的形式在展出的话，那和展出的各种形式就有很大的关系。那我们可以想象一个很经典的例子，如果说 CRT 电视至于白男主人作品是这么的不可或缺的话，现在国外美术馆的方式是他们有钱购买了一千台的 CRT 电视，而且你还要确保这些电视存放在那边是能够正常运作的。那是否100年之后，我们可能要用别的形式来展示白男准的作品呢？那在专业上面，我们会尽可能在这之前就和艺术家了解好，到底你希望你的作品未来有什么样不一样的展示方式，或者说当你目前所使用的媒材技术它要面临技术汰换的时候，有没有可以被接受的一个替代的方案。那很快的点到为止，顺着刚刚的脉络就可以给大家有三个小小的疑问啦。如果说你想要进来到这个 NFT 的这块领域，可能要先找到说我对我自己的疑问啦，最认同的是哪个价值。那接下来一点，也就是你拥有了这个基于数位档案的艺术作品以后，是不是有可能它有多于一个荧幕展示呈现以外的展示价值。那作为一位收藏家，是否也可以进一步的去同时思考，哎，我有了这个档案以后，它是可以印出来吗？还是可以投影出来等等的。
那最后也是要了解说这个艺术作品到底是如何被储存的。那在这个部分，我跟石宏盛执行长的观点也蛮类似的，因为其实现在有非常多的平台应用，他们可能是储存在 IPFS， 或者说现在有其他的叫做 RWAV 等等的所谓的去中心化的储存方式。很多的区块链应用已经有在关注数位文化资产的 archive 这个地方。那最后就是，很快跟大家工商一下，如果你自己手上有任何不一定是 NFT， 或者是说本身是数位艺术的作品的话，因为我们科技艺术典藏基础计划最近翻译了由MoMA 跟 SF MoMA 还有 Tate 他们一起合作的，做出了一个数位艺术的保存的指南的网站的全中文化。那这我的简报大概就到这边。好，谢谢。好，谢谢宇轩。好，那刚刚宇轩就是快速的用一个博物馆展示的一个部分跟 NFT 之间的关系哦。那基本上是这样，就是说刚刚的三位讲者都分享了就是不同在 NFT 的一个情况，但是我们其实可以看到一个现象哦，就是说 NFT 它其实如果要更有效的运作，包含刚石先生有提到，包含说它要有更大的便利性。那包含说刚刚玉娟老师也有提到，就是说 NFT 它可能它对于就是原本的一个数位艺术的创作，它要有一个就是数位化之后的一个就是快速的一个部分，而且可能就是这个东西是无法保证的，就是说那种数位化之后的一个现象，它一定会跟现实之间有一些落差。那这部分其实就是我们下一个阶段要谈的这个 Metaverse 的部分哦。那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们这边就是会比较简短的进行一个简单的讨论哦。那首先呢，就是有些东西我就先跳过了、哦。那主要是刚其实三位讲者都有提到一个关键，我觉得可以先讨论，就是说 NFT 它的一个应该是说虚实融合这件事情本身，它作为某种 NFT 的必要性。那这部分我觉得就是刚好那个就是文浩执行长他们在做那个台湾 Now 哦，就在做一个台湾的一个虚实的一个平台。那也会有很多虚实展演之间的一个问题。那我想请那个执行长这边可能分享一下你们台湾闹的一个整个流程，跟你们有没有碰到什么虚实之间的一个问题？这样子，那已经打开了。哎、欸，大家好。刚刚那个何林在介绍我的时候是科技艺术学会的理事长啊。那因为今天早上刚刚卸任，所以等一下我讲话就不代表理事学会啊。新任理事长就坐在楼下，黄玉平教授。所以我们基金会长期其实是一直在关注这个数位文化下的应该是数位文化下的种种现象和一些前卫探索。所以其实今天也不知道是不是适合在这个艺博会讨论，所以这立场还蛮重要的，就是说基本上我不太从产业入手。就是产业基本上是，艺术成熟以后，像艺博会是一个艺术成熟以后的一个交易平台。那基金会在做前驱性的探索的时候，基本上不考虑产业，而考虑的是刚刚宇先在讲的价值，就是说，我们交换的是什么？那就基金会的立场来讲，就交换的是一个价值的认定。所以我们大部分做的研究或是鼓励的创作，基本上是，譬如说我们跟宇先合作的，基本上都是一些比较本质的问题。那从产业端去想，因为它本来就有一个成熟的生态，所以它对我来讲，它的进步基本上是一次五公分，对我来讲是不够的，就是说。我们必须回到最根本的问题去看，基本上就是我的方法了，这是我的方法，就是基本上会跟这个生态是跳开的，就不太受生态的影响，我不太受买卖的影响，我不太受各种客观因素的影响而进行比较本质性的探讨。所以当我们在看 NFT 或是看各种交易的时候，其实着眼点会在其他的部分啊，譬如说法律，
NFT 的法律的问题就是一个非常还没办法解决的问题，就是说，譬如说我们会去处理比较本质的问题。那未来这个元宇宙里面，基本上一定要，一般来讲有三个原则，第一个就是平台嘛，必须具备三个因素，一个是平台，第二个是沉浸式的体验嘛，第三是一个独立交易的货币，就是它有一个独立的经济体系，大概都必须具备这三项元素。那我们基本上就比较只处理沉浸的这个议题啊，在艺术的表现上面。那最近有机会跟那个文化部的下面的一个台湾文化台湾基金会共同一起做一个跟日本交流的一个计划，就台湾脑即将在月底会上线。那基本上就是把各种艺术的体验放到云端去进行虚拟的体验。那当然这个就是刚刚几位前辈在讲的那个利用了许多游戏的技术和一些虚拟的一些技法。所以我们在这个过程，这个探索的过程里面 ，VR 当然是一个门口，VR 今天在会场里面没有 VR 的交易，也没有 VR 的作品的展示，那可见说它基本上虽然VR 是大家在推，国家也花了很多力量在推展 VR 这个媒体，但是为什么？VR 不会出现在这个交易市场里面，就可见它有种种的问题嘛。那但它为什么还是一个重要的一个媒体？就是它的那个入口的精神，就沉浸式，这许多沉浸式所要面临的问题，透过 VR 去碰撞，或是去检验，或是去实践，它就会逐渐展现出我们即将在沉浸这个议题里面要面对的种种现象或问题。那刚刚在讲虚实整合，我跟曾老师有一点点定义不太一样。虚实整合并不是把原来一个雕塑 3D 立体化以后变成 NFT 啊，这个把实体变成虚拟啊，我是那个石老师，就我们基本上是人活在真实的空间里面，纯然的虚拟，基本上是，不是真正的，不是人性，所以虚实整合会变成一个趋势，就是说，同时兼有虚拟的特质，也同时有实体化的可能性哦。那个，所以在讲，我们在讲这个虚实整合的这件事情上面，基本上我认为把现有的画跟雕塑虚拟化不会是 NFT 的未来啦，这基本上是应该是没有完全没有前途的一个做法啊。那就是说我们在面对的虚实整合还是人可以同时在现场扩增到虚拟啊，就在实体的世界里面可以扩增到虚拟世界，两边都可以获得满足。我举一个大家最常见的一个例子，就是 Pokemon Go 啊，就是大家在玩宝可梦的时候，以前我们在荧幕面前其实是失去身体的。那这个游戏把我们在面对荧幕的同时，拉到大街上，拉到公园，拉到大自然里去，身体感是找回来的啊。那这个是一个最简单一个例子，就是说我们认为把身体感跟虚拟结合在一起是的各种探索是一个未来的趋势啊，这是我们基金会的立场，不是代表其他的立场，就是说这是我们要研究的或是实践的一个方向。那在即将要上线的这一个，就是对我们大家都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就是说我们没有做这个例子的时候，会发现说虚拟的成本与代价远超过现实的展览。我举一个例子，就是说因为全世界
很多玩家在玩任天堂，所以他在云端的边缘运算分摊每一个玩家分摊的费用是少的，但是你变成一个艺术展的时候，你要及时跟上去登录上去的观赏者要互动的话，那个边缘运算的代价就是非常高，因为艺术的人口跟游戏的人口是相距非常大啊。那这一个就是，然后尤其现在是 5G 也不成熟啊，那个传播速度跟运算效能种种的问题，让整个在云端上面的表现的质感也会不如预期啊，效能的问题跟种种的问题，所以这个是目前我们遇到很大的问题，但是终究它会是一个趋势，所以这个是一个起步，我大概先分享到这里。好，谢谢黄浩老师的一个分享。那也提到说，就是虚实融合算是未来 NFT 必须面对的重点，但是就是包含现在还有一些硬体上面的一些技术跟一些硬体上跟一些软体上面的问题待克服哦。包含说可能艺术产业的整个客群跟容量本来就不会比可能游戏产业比较大众还要多，因为艺术产业是精致艺术嘛。那也因此在这种情况下，其实不同产业去发展 NFT 其实会有它不同的一些条件跟状况。那另外一部分就是说，谈到虚实整合，就会让我想到那个仙玉有一件作品非常的经典哦。那之前有参加过那个就是台湾双年展哦，就是现实的捕蚊灯哦，把现实的蚊子就是转换成一个虚拟生命进到虚拟世界的这个部分。那所以我想问，也请问仙玉，就说你怎么去看待这个 Metaverse 这件事情？我觉得大家好，我是曾仙玉。然后其实刚刚所有前辈老师该讲的都讲，然后也非常完整，然后也有代表了很多不同的方向。然后关于 Metaverse 在台湾中文是元宇宙嘛，然后大家一定很好奇，为什么开始大家又在讨论这件事。可是就我而言，我是觉得因为产业要再向下一步推动，所以它才会有一个这个开始。因为其实 Metaverse 的概念在1980-90年代其实就有很多平台在做，就比如说最早期的比如说终端机形式的游戏，他们其实那个时候都具备很多 Metaverse 该有的因素。然后我讲我认为的 Metaverse 该有的元素是什么，就比如说你在一个不同的世界，有点像是你在一个不同的世界进行某一件事情，然后你在那边生活或是玩游戏或是做任何事情，但是它可能回过头来会来影响你现实世界的一些事情的发生这样。然后为什么现在很多的产业或者是不同的社群平台啊，或是一些新的公司，他们积极的想要处理这一块，我认为是因为在很多不同沉浸式的载体，它已经开始越来越成熟了嘛，然后也进到消费的市场，因为进了消费的市场，大家真的会买来使用，跟因为近年来网络的进步，然后跟开拓了很多不同游戏平台的世界，所以开始有了一个新的族群，他们是非常在意他们的所谓的 digital collection， 就是他们会不断的去渴望的去拥有在不同平台里面有的不管是 gadget 或是一些其他的东西，然后甚至于他们会在不同的平台去有一个临时性的感官的享受啦，我能这么讲。其实早期的嬉皮也差不多意思啊，有毒品啊、性啊、药物啊、酒啊，其实都是一种短期的跳脱。然后，但是到现在的世界，我们随时随地都一定会连着网络，然后去看很多不同的事情、不同的新的资讯，甚至于跟人家沟通，甚至于消费干嘛。所以在新的，如果真的是有了一个更完整庞大的平台，然后大家加入到这个所谓称为 Metaverse 的世界，那其实就是代表它跟你的现实社会会不断的交集跟影响。我觉得这是一个最基础的阐述跟想法，这样。谢谢。
好，谢谢贤宇，谢谢。好，那个就是包含说刚提到的，两位老师提到就是虚实整合的，就是说大部分我们现在的前端可能还是要就是处理就是商业外的那一个部分。那在这部分的话，刚刚有提到就是虚实整合的想象跟那个石先生可能有一些不一样出入。那我想说石先生这边有没有补充？我再回应一下刚刚那个幻化成长的那个部分，我完全认同，就是你把平面或3D的东西转换成线上这样的一个所谓的虚实整合，其实那个就意义跟价值上来的确是不高。那我在刚刚讲的部分，就是我的报告那个部分，一开始我也提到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地方，就是说这 NFT 它未来在艺术上它怎么去应用，其实最后会被市场的需求去影响它。所以以目前上来讲，我们的确看到的这样的一个需求的一个出现，就是把原本实体的作品然后变成数位的东西到线上去，然后或是线上的东西变成实体的东西出来。这大概为什么会这样的东西，还是在于是说你不可能跟传统的市场的一个收藏的一个形态做完整的脱节啊。就是可能这里面来讲，有当然我们像年轻的藏家一定很容易就可以接受像 NFT 这样的一个收藏的一个新的一个收藏体系，但可能对一些比较过去传统的藏家而言，他可能还需要一些时间去做转换。但我们现在回到一个市场本身还是来自己需求，所以他会去改变这个东西的应用。那当然对 NFT 所谓的创作端来看的话，当然他们觉得这样东西哪叫做虚实整合，绝对不是这个样子。但就市场应用面来讲的话，这两者的一个转换上来讲，我觉得现在已经在发生，未来它还是会持续发生。但是说这样的一个发生的价值跟意义，的确就好像我刚刚有提到的部分，就是说你今天把一个很比如说西山行旅好了，或者把它变成数位档案然后去做销售，它的价值当然绝对比不上原来的原作这件作品，不管哪一件实体的绘画都是如此的。那这个是在市场上面他们所谓的为什么复数形态的作品它跟唯一的一件的那个单一的这样的一个稀缺性那个价值会有落差。那这还是回到一个市场它本身对供应就是说供需里面去调动变动它的价格。所以我在讲刚刚一开始我也讲就 NFT， 我们讨论 NFT 的时候，你要看它有什么四个面向，是技术面价值面，还是它是市场面或者是创作面，其实它看重的重点其实是不太一样的。当然它所关注的或是说它可想表达的以应用方式确实都这边会有一些落差。所以你们不管你在看相关的文章或听相关的演讲，的确确你要先稍微判断一下他现在谈的是我刚才讲的这四个面向的哪一个面向，那你会比较好理解。因为这边可能同样的我们刚才讲的虚实整合，我这边的对这个定义可能跟黄先生的定义就是不同的。对，但这东西其实都还是存在。好，谢谢石先生的回答。那因为时间关系，我就做一个小小的总结。那回到刚刚那个王老师提到，就是说VR 现在很流行，但是在艺博会现场是没有就是 VR 的销售这件事情。但我自己是这种觉得，就是说就是产业端本来就是会比我们这种前瞻端或研发端或创作端是还要晚，但是呢就是产业实验室就是这个跟我们的前瞻端是站在一起的。所以但艺博本身可能没有这样子的一个媒材的销售，但是我们的产经实验室就是有这个比较前瞻的一个实验的主题哦。所以我自己就会觉得说这部分就是可能在因为历史会当见证人嘛，像我之前做那圆桌会议也一样，就是大多的艺廊的从业人员都觉得说怎样的 NFT 才是好的 NFT 艺术作品，才是好的 NFT 艺术家，其实全部都是可以用时间的模式来去证明他怎样的作品才会变成 NFT 喉咙下的留下来的那个部分。这大概是这个简单的一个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总结。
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想说我们今天的一个讲座就到这边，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再次掌声，谢谢各位六位讲者的精彩对谈。那我们现在欢迎台北艺术产经研究室柯仁凤女士至舞台中央，跟各位讲者合照，谢谢。请各位来宾请留步。谢谢各位各位的来宾的莅临哦。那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但是我想今天的场合很难得，所以我们线上开放 Q&A 时间，好不好？那我们请同仁这边来，我们有一位先生有一个问题，来这边请第一排，谢谢。那个台上讲者先稍坐一下。Hello， 不好意思，麻烦各位老师。那个我姓陈啊，那我讲一下，我们其实有一个 NFT 的实战计划，我们是10月10号上线，然后我们这个月已经捐了30万美金出去，就把我们第一笔2000张 NFT 的画作卖出去，30万我们全部捐给心理健康相关的基金会。那我们在第一个礼拜，交易量已经超过10万美金。那，我的想法是说，我们其实觉得用 NFT 这个比较像是一个募款的一个工具。那透过区块链去做慈善，可以让慈善这件事情更去中心化、更透明，让大家可以去 tracking 在网络上这件事情。那我是想说，因为大家好像其实没有讲到比较多，应用的部分。对，那我们感觉可能慈善这一个是让 NFT。可以变成是有一个应用的方式，那我们也用这个去帮助很多心理健康相关的艺术家，对，帮助他们的作品让更多人听到跟看到。对，那我们目前的社群在 Discord 上面有4000人，那在 Twitter 上面有10000人，那目前的成员是在70几个国家。对，那这些事情都是在9月份跟10月份那一个多月内完成的。对，那只是想抛砖引玉一下，就是让大家知道我们有在做这件好事情。那如果有就是 NFT 想进来这个行业，或者是说有任何指教，都欢迎跟我们联系，谢谢。好，谢谢，谢谢。那我们应该不用回应。好，谢谢，谢谢大家。其实应用是这样，就是说现在 NFT 有另外一种应用是，就是用类似 Kickstarter 集资网。就是他可能推出说，哦，他可能要推出一个游戏，那他就是需要用那个 NFT 来先做一些就是前期的集资，所以他会出很多不同的角色，让就是观众等于有点像是集资网的概念，你可以先去买这个纪念品，那他也说这个纪念品未来会增值，所以目前这种应用端其实是还蛮多的，哦，就这种比较偏向这种前端的一个创意发想跟集资网合在一起的，那也因此就是说有一些。现在的一些新创公司的年轻人，他不一定是做跟 NFT 有关，但他可以用 NFT 变成他产品的一个前置，哦，他产品可能有一个 prototype， 他很想要创业，但他没有钱，那你现在投资他，他就给你一个 NFT 的一个证明，代表说，哦，你是前一波参与他这个创业的，那他就有这个东西给你。所以目前这个 NFT 的这个趋势已经有这种应用。但是呢，就跟刚刚石先生跟执行长有提到，就是说法律层面，吼，就是说现在有很多这种也是有 NFT 诈骗，他跟你说他会创一个东西出来，那你买了他的 NFT 之后，他拿了钱他就跑了，之后你也找不到他，这也是有的，吼，所以基本上呢，这部分，我们都知道说新创圈有这样子的应用，但就是说，因为今天我们的整个讨论。聚焦是这个艺术产业，所以就艺术产业目前还没有这种集资的概念，因为相对之下，法律面没有到一个配套措施的话，其实是风险比较高，大概是这样子。好，谢谢你的提问，谢谢。那还有现场各位有提问吗？不好意思，因为那个因为时间有点抵赖，所以没有，所以这开放 Q&A 是多出来的，所以不好意思。对，有吗？好，如果没有提问的话，那是不是主持人？好，谢谢大家，谢谢。
谢谢各位讲者，那我们邀请，那我们就请各位讲者看向中间的摄影师，我们来一张合照，谢谢。邀请台北艺术产经研究室柯仁凤执行长。谢谢各位讲者。那今年2021台北艺术产经论坛就此告一段落，再次谢谢各位贵宾以产业先进带给我们这么丰盛的艺术飨宴。那谢谢各位的参与，那我们明年再相见，谢谢。此论坛到此结束，谢谢各位贵宾。